家拉这一层。交了，交。过去交了噻。这个的话就是谣言，纯属谣言，过分夸大了。是有声音，但是不是像网上那个声音那么夸张。应该没有10多天吧，可能就几天的时间。专家来查看的话，只是查看那里的地质，但是这个声音的话还没有做出的具体一个，还没有查看到声源。对啊，我们政府肯定会高度关注这个事情的话。现在的话还正在这个就是跟踪调查，具体的话调查结果还没有查到，但是的话肯定会做出一个正式的辟谣的，不会让这件事情再持续发酵。